你好，我们是全杰科技，我是高金海，我们现在开始为您做教学展示。现在我们来介绍随喜第5个 tutorial， 它主要是讲 display 的功能，显示的功能。那如果我讲错的地方呢，欢迎你来跟我们讲一下，那我们赶快改进。这是我们公司的英文资讯。OK， 那在 display 功能主要在这边，然后你可以在 file 旁边可以看到 display 的功能。那这边这个第一个我们现在要开始看的是 PYRAMID 然后这个功能首先你必须要有一个输入的这个档，然后输入了这个档之后，它这个功能主要是说把这个档案变成比较精简，然后速度会比较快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右上角原来的是这个 SIE IRADM 的 RST， 它还是变成 RST， 可是如果有这个功能之后，它这个 RSTS 会变大写。那为什么不 display 让起我们不讲？因为它就直接按下去就直接显示那些图形OK， 然后这是一个建立一个 OSO 的就是说 OSO perspective， 就是你可以看到一个立体图，然后出来就是一个立体的影像，它不是平面等高线，所以输出以后它不一定可以再用，它只是展示上比较好用。那我们首先你必须要输入你的影像档影像档，那我们还是用这个范例档 SIERADM， 然后你必须如果你需要一个 drop image， 你可以去选然后输出你就把这个输出档写下去。那你输出的配列你可以有很多种，有各种的形式，然后你这边还有一些预设的数值你可以修改，然后输出的 resolution 你可以自己去定。那按下去之后就输出了这个档案，目前看到只是这个档案。那原始的是这样，那这是 OSO 的功能，那等一下我们会实际操作。再过来是产生一个向量档那向量的影像档，那我们可以在 VL 这边VL field 这边产生，那就是 vector field generator。那首先你必须有输入两个档，然后产生出一个档。那有2种方式，一个是direction image， 就 direction 跟 magnitude， 就是方向方位那跟大小。那你也可以用 UV， 这两个是 XY 坐标，然后去产生一个，那这是一个范例OK， 产生出来的那也是一个那个点阵档 OK。那再过来是飞行模式，那这个是大家都很熟悉，你按下去之后，那你把你的要做的表面这个影像档放进去，然后你要 drop 的 image， 你再把它选一下，那表面的样子就看出来。那你的palette 就是颜色图，你可以在这边选，然后你按 OK 之后，它就会产生出来了。产生出来，你可以按这个 page down、page up 这些东西去看你的地表的情况。那 Media Viewer 其实一个很单纯，那就是开启一个 AVI 档案，可以让你去看一下，因为有时候你可能有 AVI 档，那直接看，那你用 Windows 其他的软体一样可以看。那是 Media Viewer 的功能。那 Symbol Workshop 那就是开启一些symbol，那你去点，然后到时候去产生不同的symbol。那这个 symbol 有各种不同的形式，那怎样去改？那你可以做融合啦，这些 copy 等等都可以。Composite 这比较特别，就是说有时候我们的影像档是来自3个波段的3个波段的，那我们可以把这3个波段，就是蓝、绿、红这边把它合成起来的。那弄成这3波段，把它放进来之后，你要运一个输出档。那我们在这个 Composite 这个范例是把它合成起来，那这是原来的内建的，追寻内建，那所以比较这2个呢都是完全的一样。那这边可以输出你的这个 title， 那除了 Composite 之外，那当然你也可以 separate
separate 就是做刚才的反向的动作，你把这个比如说内建的 SIERA457，那你就可以输出一个，你给一个名字，我就直接叫 separate， 那它自然会分成3个波段黄、绿、红这边把它输出，那你可以这边开起来看。那这个是做阴影照明的，你在这边 illuminate， 那你一样要输入你的这个档案，输入之后呢，然后你再去看一下你的这个样子，然后输入的这个 DM 和输出的这个照明的档，然后你可以 blend 就是融合的，那输出一样就可以看出你这个的图像档OK。那 histogram 就是做直方图了，那你再按这边的 display histogram 这边按下去之后，你当然要输入一个影像档。那影像档很多的，那我们还是用最单纯 SIEDM 这边。那输出的 graph 你在这边，那你这边再去修改。那如果你想输出是属于数值型的，那这样也可以 histogram， 那你在这边按一下，就可以看到数值型，那就可以看到影像的这个直方图的所有数值 OK。那我们再过来是这个 stretch 啦 ，stretch 这一个部分 ，stretch 这边你可以用0.0，然后就一样 stretch， 但是你记得你的输出可能要设定一下，那这个预设是0到25，那可能有时候0到1000万都有可能，那这个你自己需要做决定 ，OK。那谢谢你的收看。全杰科技，谢谢您，再见。